上次我不是发了一个骑踏板撬走的视频，很多兄弟们问我这是什么车，今天我就来给大家做一个深度的测评。我们现在来测试一下它的刹车性能。慢油起步。现在这个是刹时方面，我们来测试一下它的低飞功能。首先是关闭状态。现在打开。经过测试，这辆车的低飞功能非常灵敏，只要稍微有一点侧滑，它就会切断动力，保证您的安全。接下来，让我们去跑圈吧。泪轻轻地擦，别忘那童年梦话散在远方的花，也随风慢慢长大。做过吉他，用你最真的年华，这是青春的回答。当离别开出花，伸出心肠的枝桠。经过我们3天测试，简单来说，纳波利这台车动力充沛，骑行很舒适，压弯不侧滑，是一台非常适合代步跟摩旅的车。